用朴素的茶具还原真实的茶品。大家好，我是侦茶君普文。今天主要为大家讲解的视频是接上一期的视频，喝普洱茶我们要通过几个步骤来判别这个普洱茶。今天首先普文讲述的是看干茶的那一大部分，但是看干茶我们需要通过几个环节。首先看颜色这个茶条的茶饼或者茶条的颜色是什么样的一个颜色，有几种颜色。第二个我们要看它的条形是一个什么长条形还是短条形还是扁平形这个叶子跟茶梗是什么样一个情况，这个茶毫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情况，什么样一个条形。看茶条的第三点就是我们来闻这个茶饼。好，跟着普文来一步一步完成这三个点的讲述。首先我们来看这个白色这个白色是怎么来的？这个白色其实就是芽头上面的一个白毫所以当干燥之后这个白毫就显现出来了，就成了这样的一个情况。这个墨绿色是怎么来的？茶条经过杀青之后晒干出现了这样一个颜色，但是通过这个墨绿色我们能评判出来它是哪一个制作的环节出了一些问题呢？普洱茶标准的颜色它是一个墨绿色，但是它的墨绿色是油亮的，像这些都比较暗沉，没有光亮的那种感觉。这种情况是怎么样产生的？主要是几个点。第一个，它的杀青之前它的摊凉时间比较长，颜色会造成比较暗，因为脱水比较多杀青然后杀完之后有一个闷的情况。还有一种杀青和摊凉正常的情况下产生这种墨绿色灰暗的这种茶条，是因为没有充足的阳光及时把它晒干。好，我们再来分析这个黄绿色这种黄绿色的叶子它是怎么造成的呢？这个黄绿色的叶子它主要采摘的时候这个叶面相对来说它是较老，但是还是嫩叶。如果是老叶它是做不出来的，卷曲不出来的就是折不起来的。一个嫩芽里面的第三叶它可能会造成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在摊凉的过程当中脱水较多。好，我们再来讲这个红杆子它是怎么来。这个红杆子它有两种情况，主要是杀青当中闷炒所以造成杆子较红，还有一个脱水不够，就是说摊凉时间它的脱水是不够的，因为茶条的含水率还偏高的情况下一日照马上变红。像这种黄的比较深的一种杆子就是它干的比较慢造成的。好，大家再来看这个芽叶这偏黄色，这个偏黄色怎么来呢？有两种情况。在鲜叶做了一个长时间的摊凉之后，它会有一定的发酵，它的芽有变黄的情况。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杀青完之后焖了之后就会产生这种黄色，发酵了它才会变色。我们讲完看色之后，我们就来看这个茶的形。怎么来看这个茶的形？相对来说它的长杆比较多，它的叶面比较扁平的比较多，这样的条形它不会是头春茶。我们可以把它看成几类茶，一个春尾茶，还有一个夏茶，还有一个秋茶。条形杆子会比较长。那我们如何来区分这个春尾、夏茶跟秋茶？那么留到下一个闻的一个步骤来讲。我们再来看这个条形的扁平程度，我们来判断这个茶怎么揉茶的。应该是一个手工揉茶，因为手工揉茶的叶面相对来说卷曲度没有那么高，直条和扁平的会多一点。这个形上我们还能判别它是手工杀青的还是机器杀青的。大家来看一下，如果在干条上能找到点点的黑点，有起泡的那种白点，那应该是手工杀青的。机器杀青就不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机器杀青的话相对来说杀青的时间比较短，机器杀青的话它不会去做一个摊凉，摊凉时间过长，机器杀青杀不好，机器杀青出来的茶很容易红杆。我们讲完第二个形状来辨别这个茶的各种情况之后，我们再来讲闻这个茶饼
为什么要去闻这个茶饼？闻这个茶饼呢，它可以判断出来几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它能判断到底是春茶还是夏茶还是秋茶，尤其是在这种寒感的条形之下，我们可以去判断夏茶的话，它明显呈现出来的一个太干的味道，春尾茶相对来说要淡一点，但是秋茶它又有一股另外的一股香味，这个需要经验来判断。第二点，从闻的那个步骤，我们能闻到，比如说这个干茶有那个蜜香味，在能闻到蜜香味的情况下，又看这个茶条比较暗黑，杀青之后焖的一个过程，一定有。第三点，我们通过闻这个味道，可以得出它杀青的火温高或低，在这个闻的过程当中，我们就能闻出来。比如说它火温比较高，会呈现一种锅味，铁锅的那种味道，或者它的锅清洗不及时，也会呈现那种味道。我们可以根据闻到的味道做几个判断。今天普文把看干茶的这一部分，主要是看颜色、看形状、闻茶条这3个点，细细的给大家讲解了一遍。大家可以拿自己的拥有的茶饼，可以来根据普文的讲述，你们可以做一个判断，这个茶是什么样一个类型的茶，是什么样的一个制作工艺，大家就明白是什么样的制作工艺导致这个茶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然后通过这几期视频，跟着普文一步一步的去识别这个茶，相信大家会对普洱茶有一个全新的认识，对普洱茶的制作工艺也有一个全新的认识，对普洱茶的采摘工艺也会有一个全新的认识。好，本期关于普洱茶看干茶的这一部分，普文为大家就讲述到这里，希望大家可以温故而知新，根据普文讲的，可以去鉴别自己的一个茶饼和干茶散茶。喜欢普文视频的朋友关注普文，普文一定一步一步带大家更深刻的了解普洱茶，更深刻的了解茶原产地，了解茶制作工艺。好，我们下一期节目见，谢谢大家。